好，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这个科索斯 FX5 手机直播音效器的一些这个简单的说明啊。我们现在拿到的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FX 手机直播音效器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它有附3条线啊，3条线，一条黑色的是充电线，那一条呢是两边都尖头的，那另外一条呢是一个扁头加一个尖头的这个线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像这样，这是第3条。好，那我们第一条线呢，就是这个线呢，就是扁头这条线呢是接在我们这个底部，底部有一个手机音频啊，它在这边。那另外一端呢，我们去接它这个直播手机，比如说你今天是在17UP 啊、LongLife 啦、LiveMe 啊这些平台，但你要开 APP， 那你手机壳拿掉，手机要重开机。如果你手机不重开机的话，有时候会造成呢，因为你整天下来 APP 已经用了很多，简讯用很多，造成呢到时候直播也出了问题。所以呢，手机务必要重开机，然后也要充饱电啊，充饱电再来直播啊。如果你不充饱电，你直接这样直播的话，通常呢手机呢耗电量很快，你就中途又要充电，一充电呢就造成杂讯的出现，所以呢就变成收讯不良啊，网友会说声音很杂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所以希望你把手机呢充饱电再来直播。那万一真的是直播的时候电不够呢，也尽量不要用这个豆腐头来充啊，不要用110伏的转换头来充，尽量使用行动电源来充电啊。那如果 iPhone 7的话，还麻烦准备这种原厂的这个转接线，如果不是原厂的，通常不能用啊，大家尽量用。那如果有些不是原厂，它这边还有一个充电座啊，那个也没办法使用啊，也会造成杂讯啊，而且会收讯不良。那另外有一条线呢是3.5对3.5的线啊，这个头呢是接我们的这个伴奏来源啊。我们看到这个 FX5 手机直播音效器的底部右边有个线路输入，大家可以看到，那我把它加第2个洞。那另外这个洞呢接在我们的伴奏手机。啊，比如说天籁 K 歌啊，尽量天籁 K 歌，欢歌可能太小声了啊，用天籁 K 歌，或者是你自己准备的歌曲也可以啊。当然你可以接什么？接电吉他、电钢琴，甚至可以接电脑，电脑里面有 YouTube 的影片啊，你用 YouTube 影片也可以啊，那都可以，只要它是音讯来源都可以的。好，那接好之后，那另外一端呢，这个最左边这个还有个 TF 卡啊 ，TF 卡的话，我们这个 TF 卡呢是这种小头 TF 卡。大家看一下，好，那这我们一般用在手机里面的这个小型的 micro SD 的卡，就是可以支援到32G 啊，它可以到这个32G 的话，你如果说一首歌的话50M 的话，可以放600-700首啊，其实也够你用。那这个有字的地方呢，朝下啊，朝下呢插进去，那里面大家可以放我们的这个我们自己喜欢的音乐啊，自己喜欢的伴奏。啊，自己喜欢的特效，不用再依赖这个第2支伴奏手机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机型里面呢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自己喜欢的这个音乐伴奏呢放在 TF 卡里面，然后插在这个底部来代替外部的这个第2部手机。哦，也就是说，你只要一部直播手机，一部这个 FX5，你就可以去外面直播了。你不用再带第2支伴奏手机，那你甚至连麦克风都不用带，因为它有内建麦克风的这个收音。啊，当然你有用这个，像我们现在用这个麦克的 UP660，它的收音当然会比你用这个内建的麦克风好清楚，也会比你用耳麦来的清楚啊。当然它就有一弊啊，方便性比较不够啊。那再来就是我们呢底部的最左边有一个充电供电啊，充电供电，那我们就需要这个盒子里面有个充电器，那我们充个2小时，通常可以用到好几个小时啊，6-7个小时以上啊。那我们怎么知道电够不够呢？按右上角这个 Power， 你按一下，他跟我讲现在4这个灯亮3秒，表示说40%的电。你再按一次，它会，但按很久，当然就关机。我们现在只轻按一下，他就跟我们讲，现在这一台这个是 FX5，它到底有剩下多少电，那就不用去担心了。那如果是1以下的话，它就会红灯一直快闪，跟你讲说它还快没电了啊。所以说，右上角这个按键呢，你可以快速的知道你现在这个机子里面的电量情况啊。那如果你长按关掉之后呢，我们补充说明一下，长按关掉之后，你再去长按的时候，通常要等个10秒钟，你才能再度开机，不然的话常常会开不了机啊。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啊，你按掉之后，整个
开机之后要关机，关机之后再重开机，要等个10秒再来可以重开机。好，那这是我把线材的讲完了。那上面呢的洞我们再讲一下。那上面的洞，第一个洞就是电容话筒，电容话筒就是电容麦克风，好像我们这 UP992、770、993，还有现在用的 UP660都可以用啊 ，AT100啦，或者说 AT500啦，哈，这些风啦 P300都可以直接接啊。那第二个洞是耳麦，耳麦就是我们一般用的 iPhone 耳麦。三星啊，就 HTC 的耳麦都可以使用啊，那就可以用它的麦克风。那再来呢，就是耳塞跟耳机啊，耳塞耳机。那现在我们现在接这一条啊，这一条到后面去。那像耳塞跟耳机也都可以用哦，也就是说你可以接3只耳机的意思。那一个耳麦啊，那这样你可以接喇叭，不过喇叭比较会有这个干扰，我们比较不建议啊。那这样子大家都知道说它现在面板的这个接口啊是怎么接的了哈。那现在讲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要看的呢，是我们这些特效啊，特效。那在这边呢，很明显，我们看到这边有个混响开关已经在亮绿灯了。那亮绿灯的时候，我们就表示说，现在呢，我们按这个数字线啊，这些功能是跟这个混响就是回音的有关系的。那混响，比如说我们按这个9，哦，大家感觉到回音是不是变强了，对不对？那按11，回音就变弱了。那按12。没有，就回音很淡很淡，几乎快没有回音了哈。那按10啊是这样子，如果我们现在按从1到12按下去，顺序就按下，大家听看看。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就让我用一生等待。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，就让它随风飘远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每条河流。有没有？大家可以感觉到第6种呢，跟第9种呢，回音是比较强烈的啊，回音是比较强烈。也就是说，回音的大小呢，这里是由这些按键来决定。那当然不是照着这个递增或递减的回音，是你要去记忆啊。比如说你要记忆啊，这第11呢，回音是比较淡的啊，你把它记下来，这个可能比较适合你。那到底回音要开多大多小了？如果字数很快、tempo 很快的歌，回音我们通常不要开太大。如果它 tempo 呢比较慢啊，回音可以开大一点。那回音越大呢，没有办法把你的原音把它表现出来。那如果你对歌曲不熟，那其实呢，你回音可以大一点。那如果对音很熟了，那其实你也 tempo 抓得不错，回音其实可以关小一点啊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变音，啊，变音呢，变什么音呢？变12种音啊。像我们它这个变音呢，在这个上面有数字，比如说第二个是这个是变音的话，它会变男声、女声、女童。男和声、女和声、同和声，然后再来第7个是怪兽声，第8个是女声2，第9是双音，第10呢是这个授和音啊，授和音啊。那第11是机器人 rabbit 的声音，第12是后音。好，我们现在大家示范一下，我先按这个变声哈，变声。原来你是我最想溜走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，好幸运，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变音。那变音按的时候它会闪，那闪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12个按键去决定是哪一种变音。那如果我们按这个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按怪兽音、怪和音，好，这个机器人声音啊，机器人声音很奇怪，但我们可以按这个闪灯下面有个手指头，我们按下去，好，它就变正常了。再放再来了，它又变成机器人声音，也就是说这是可以把机器人声音暂时消除掉。好，我们这样
可以做很多变化。好，就我们讲完变音了。那变音的时候呢，混响有没有用呢？可以用的。混响跟变音是可以同时使用。变音跟混响可不可以用呢？也可以同时使用。但是变音跟电音呢，不能同时使用。那我们现在继续讲电音。那电音的部分我们按下去，电音的话就没有什么电音大小了。那电音只是一个调性，好，所以1到12呢是分别属于12种电音的调性。那不是每一首歌都适合电音，必须要 rock 的、比较有 tempo 的歌才适合调性。那为什么要选择电音的基调呢？因为呢，不同的歌它的调性不一样的时候，你在唱电音的时候比较不会走调。那也就是说，你还去查 Google 或者去查简谱啊 ，Google 里面有简谱看图形，简谱上面呢，它这个歌呢是钟爱的一生，它是低调。那你既然是低调，你就按什么？你就按这个低调的这个部分，好，那低调就是3。那如果它简谱的左上角看来是 B 调，那你就按12。哦，你按电音的时候按下去，好，现在是有电音的，哦，电音，但是你按不同，哦，是按12是 B 调，那按3是 D 调，按 C， 好，E 是 C 调。那比如说我们在客人江边的铁工厂内底有一个少年家，伊细汉读书无偌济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哦，这是电音。那一样，在电音的部分，我们可以按下去，这样瞬间按下去呢，它瞬间就变正常了啊。再按下去，它就电音来了啊。好，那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是属于电音的部分，那我们按掉，好，就是这样子。那当然，在下面呢还有个话筒音量啊，这个大家这应该比较容易了解哈就有12个大小嘛。然后这里是播放的音量啊，播放音量总音量啊，总音量啊，你觉得就太吵太大声，你可以来按这个啊，是顺序去按它。然后呢，在下面呢这边有6个方形的按键，这是做什么呢？这个就牵涉到我们的对不对 TF 卡。好，在这里呢，它可以放一个32G 的 TF 卡，就是 Micro SD。那这个就是我们手机常用的这记忆卡。那这个记忆卡呢，我们里面可以放01、02、03个资料夹。那01、02、03的资料夹放什么呢？01就放快捷音效，比如说你自己喜欢的掌声，你自己喜欢的笑声，你觉得它12种不够，你要增加更多的，但是它必须是 MP3 档或 AV 档或 WMA 档这3种档案才可以。那你把它放进去之后，放在01，那02是放什么呢？快捷音乐啊，比如说你希望一些生日快乐的短暂的歌曲啊，或者一些进场音乐啊，这是你自己喜欢的快捷音乐啊，这也可以放在这02资料夹。那这个记忆卡还可以 copy 03，从电脑里面，这都是要从电脑里面先抠好的哈。03放什么呢？放你喜欢的日文歌、韩文歌，你喜欢的特殊的音乐，别的地方找不到的伴奏，或者你自己喜欢的伴奏放在这边。也就是说，你把你自己喜欢的特效音乐还有伴奏呢放在这个卡里面，然后把它插进去，你就可以选择它，而不需要第二只手机或电脑或者平板来伴奏，它自己本身就带着你喜欢的伴奏了，就是放在这个记忆卡里面。当然，在详细的一些使用呢，还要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它里面有这个单子啊，它有跟你怎么讲，在电脑里面要怎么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大家来讲为什么这个另外讲的这个，大家看到，这边为什么红灯一直亮呢？因为我们这个 TF 卡里面有放我们这个 MP3 或者 WAV 档，那表示呢，现在呢，它是属于暂停播放的方式啊。那如果我们按下去的话，它就会播放记忆卡里面的音乐。我们先按下去，好，它开始在播了。那我们按下一首，下一首它是原唱，刚刚那是伴唱。有没有？大家可以看到，听到，这好像是伴奏进来，而在这个伴奏是带原唱了。那右下角有一个快速闪避跟慢速闪避。那我现在讲话，是不是伴奏不见了？对，我只要一讲话，伴奏的音乐就被闪避掉了。
所以这个闪避右下角的闪避开关呢，只有针对 TF Car 才有用。如果你是用第二只手机的伴奏的话，这个闪避是没有作用的。哦，也就是说这个闪避的设计呢，它是必须要跟 TF Car 连在一块使用。那我们先按掉。哦，快就是闪烁，是慢速闪避，刚刚是快速闪避。那我现在没有按，这个灯不亮了，就没有闪避。大家可以听到伴奏跟我的声音是一起出去的，有看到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暂停。像 TF Car 里面的音乐就没有放，它是放在03资料夹下面。那我们的资料夹里面还有一些特效，是我自己喜欢的，或者大家自己喜欢的，从电脑抠过来的。那怎么使用呢？就按这个快捷音效跟快捷音乐。那快捷音效呢，按下去，它在闪的。在闪里面，你在里面有资料夹01里面是快捷音效或快捷音效，快捷音效是01，那01里面有001、002、003，那001就按1。打雷声，这是我自己放进去的声音。好，按第3。这是江南时代的歌。那我们再按这个快捷音乐。啊，刚刚是我们自己从 TF Car 里面播放01资料夹里面的001、002、003。那现在按快捷音乐是播放资料夹02里面的001、002、003。那001又按下去。002。好，大家可以感觉到说，也就是说，这个辅助音效呢是1到12里面既然有的，比如说它本来就有一些特效，大家都知道的。那这个快捷音效跟快捷音乐是你放在 TF Car 里面的一个音效。那我们再把这个辅助音效把它示范一次，大家给听看看。我按这个，它看在闪灯了，闪灯之后按这个，好，周星驰的笑声，乌鸦飞过。哦，群众笑声，我再按下去，大家听看看，机枪声，好，欢呼鼓掌声，尖叫声，么么哒，么么哒。好，这是滑稽的声音，鄙视的声音。嗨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。好，休息一会儿。休息一会儿。啊。胜利的声音，哭的声音，这是它亮什么灯，你去按什么，它就会反应。你按这个快捷音效，打雷声。好，那我们网络天空送166种音效，里面其实有166种，你可以把它通通扣在你的 TF Car 里面，当然会放不下去，但是你其他可以放12个，放12个你就有自己的特效，也有自己喜欢的一些音乐，而不是跟别人一样的音乐哈，这些都是它比较特殊的功能。然后呢，在这里最左下角我们要讲一下这个叫做内建麦克风的关闭跟开关啊，这个是在使用的时候我们要特别注意。如果你直接按下去，它变成内建麦克风使用的时候，请你先不要用你的电容麦，也不要用耳麦，这样会造成干扰。也就是说，你使用内建麦克风的时候，外部的麦克风就不要用了；使用外部麦克风的时候，内建麦克风就不要用，就择一选择，这样比较好。我看到这个机子呢，如果还有些什么其他问题的话，还麻烦呢大家呢参阅这个说明书，或者说有时候手机要重开一下，或者是呢你的线呢没插好，或者有杂讯的话，你线插拔一下，这是哪个地方没有接好啊，造成一些问题啊，这些都是在实物操作的时候常常会遇到的。那另外再补充讲一下，像现在我用这个麦克风呢是 UP660，大家可以听到它的声音是像这样，我们现在回音开大一点啊，现在回音，现在把回音响开大一点。好，现在大家可以看啊，混响没有，它混响开大一点是9，现在混响很大，对不对？
那我们在唱歌的时候，回响越大，其实麦克风声也越大。那如果我们正对着麦克风这样讲话，这样唱歌，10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其实有点爆音了。那怎么办呢？在卡拉 OK 的时候，我们会把麦克风甩远，在唱高音的时候，那在这个你在 live 直播的时候，你没办法，你怎么办呢？你唱旁边、上面、下面，就是避开正对的麦克风，这样子呢比较不会爆音。好，我们可以唱右边。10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陪在一个陌生，这样就爆音了，叫不好。你就唱旁边一点啊，这个是个小技巧啊。那我们在实际上在各位主播在使用的时候，都会遇到这些所谓的电容麦爆音的一些情况啊。那其他还有一些细节呢，还有一些补充呢，不足的地方，请大家看一下网络天空上有关于相关的这个补充说明啊，谢谢大家。